它的隔音只比它好一点点而已。各位敲完已久的测试来了，我们这次有做一个直线的测试哦，就在大丰路旁边的中山路做一个简单的直线测试。今天来了个喜美隔音好到车主跟我说海带，我咖喱拜托几个嘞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进化论的 channel， 我是海带。今天要介绍这台 Civic 2023最新上市，全台限量800台。这个车系是我的童年回忆耶，小时候家里就有一台，而且我爸超喜欢，不管换什么车，他都觉得喜美是台神车。YYDS 的，真的。不过啊，它现在变得这么下趴，又加上掀背式的后车厢，我都认不出来了。你本来认的车就没几台啊，好像也是哈，化成灰我都认不出来。水泥灰啊。各位敲完已久的测试来了，我们这次有做一个直线的测试哦，就在大丰路旁边的中山路做一个简单的直线测试。整体的操控性能还不错，空间也很大。不过车主个人认为它的隔音只比它好一点点而已。加上它是掀背车，所以后座的体感又觉得后车厢飞起。再加上风切声环绕，整体的驾驶感受啊，车主个人认为说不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工程结束以后呢，一样会在同一条路做一个简单的直线测试。车主不是说他去包膜？对啊，所以他说全车胶条先缓缓。为什么？包膜收边的位置刚好是会跟我们的胶条粘贴位置重叠。那如果说你先来贴胶条才去包膜，那他们有可能会需要将胶条先拆除，或者是他们收边要收得很短，会比较难施工。所以我们会建议车主先去包膜完再来找我们贴胶条，这样子车子才会是最 perfect 的样子，整个弄完像刚出厂一样是这样的。那我们今天要施作的工程是4轮轮拱加后箱级两侧，都是语境版哦。那就让我带你们一探究竟。依照我昨天做起来的感受，掐指算，我敢打赌它的内轨板一定没有7英米。还有2种固定方式，螺丝的，还有一个是卡扣的，等它拆下来拭目以待。即使是新车，清洁也是很重要的哦。就像你在贴手机保护贴的时候，是不是上面沾有一点点的灰尘或是一点点的毛？你的手机保护贴就会有气泡，那自认材也是一样的意思。来看一下它的构造，整体看起来是还蛮光滑的，没有什么太崎岖的地方。师傅贴起来可以很轻松吗？等下就看一下它的灵动之手是怎么贴自认材的吧。在师傅的巧手下，他把自认材很好的服贴在轮拱上面，它们就是生命共同体，它们就应该要放在一起。根据这个轮拱的造型，把每一步都精算得非常好，没有留下任何一个气泡。待会呢会再加上一层隔音垫，先把线交还给师傅。在喷隔音涂层之前呢，就要先把保护给做好，避免部件被隔音涂层破洗到。虽然说师傅的头发是花花灵动小手，是我们万一嘛，就像你吃手扒鸡的时候也会戴手套啊，这样手才不会油腻腻的。在家带两。对，因为一层通常都会破掉，很奇怪，不知道那个到底有什么用。也进入隔音涂层，耶！看保护这样子都做好，它就可以大胆的喷下去了。那你干嘛戴手套？刚不是说到手扒鸡吗？因为我真的要去吃手扒，透明的那根本就不够用，黑色才够。没有啦，其实我刚刚是做天堂虾仁的胶条，
这样子指纹才不会粘在玻璃上，有没有很专业？那我们等它喷完呢，再来看一下最后的结果。先去忙了，拜拜。隔音涂层喷好了，哇！市政台以及隔音店在里面开 party， 尽情的狂欢，让他们不受打扰，在一个私密的包厢里面紧密的玩在一起。那开 party 不就会很吵？不会，他们在里面做一些很安静的事情，例如说读书茶。哪里？它居然有吸音棉，来看一下。它吸音棉长得还蛮特别的，旁边这边是薄薄的一块，有没有像鸡蛋糕边边的那个脆皮？不过啊，我觉得它的位置有一点怪怪的，因为你在合上去了以后，合是会在左边的方向，那你吸音棉应该是盖到这边，效果会比较好吧。不过它放在这里，我就觉得有一点怪怪的。那它前轮啊，它就只坐在车室的位置。为什么前轮可以，后轮不行呢？不过后轮的材质也比较好啦，跟前轮比起来，前轮就是一个塑胶的。等一下，让它们加强再加强，换上我们的吸音棉，进入清洁环节吧。内龟板贴完吸音棉以后呢，我们再加上一层隔音涂层，让效果更好。你怎么还戴着手套？啊，因为手扒鸡还没吃完呢，就还有一只啊，想说2只都给它吃掉，不然你自己省胃一餐就知道。来看一下喷完的样子，哇，乌漆嘛黑的变无骨鸡了，手扒鸡变无骨鸡，有一些崎岖的纹路啊，师傅也是很有耐心的，一步的做，看它很完整的服贴在这个崎岖的道路上，丝毫没有被这些崎岖的东西影响，贴得非常好，那也喷得非常的均匀，距离、手感都是最重要的。这就是师傅千锤百炼之下所炼制出来的技术。因为它有一些厚度在呢，我们就要等它干了以后才可以复位，可以开始来复位了。轮子也可以装回去了，接下来就进入最后一步扭力板手。旅行的意义？找不到旅行的意义。谁要旅行？那我们现在使用扭力扳手，今天轮管部分就完成了，接着进行后箱含2侧 ，Go。那我们将后车厢的部件都拆除以后呢，就可以开始进行隔音工程喽。他们动作很快，都已经拆光光。对啊，拆除的时候行云流水，我想师傅们一定很会玩乐高。拆除的时候是不是要注意什么啊？拆除的时候啊，就要特别注意，像这种塑胶部件啊，从哪里拿的？你就不可以靠蛮力去拆，不然塑胶的东西很容易就断掉了。它就是环环相扣嘛，你这边拆不下来，那你就看一下是不是哪里卡住了。有一个水啦。对，不要用蛮力乱拆就对了。没错，就像乐高一层一层堆起来，每一根都环环相扣，你就去找出原理，那它就可以拆掉。而且啊，你看这个电线的东西也没嘎嘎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而且因为我们每一步都有记录下来嘛，那也不用担心最后装回去会有电线插错的问题，完全没有这种问题。对啊，这样车主才可以放心。你们放心，我们开心。烂死了。它原本就有附吸音棉的这个是叫吸音棉吗？对啊，不过它用的材质是杂花。这样效果应该不会太好吧？难怪后车厢那么吵。那等一下把它升级一下哦。现在开始进行清洁环节喽。我们今天要使用的是进化论刹车清洁剂，要看它是在里面就不用清洁。No， 魔鬼藏在细节里，细细的沙、细细的小玩意儿、细细的艾米亚，通通都在里面。想要质证贴得好，清洁就要做得好，而且表面的尘土都擦掉哦。师傅已经开始在贴质证材喽，他就是有一点强迫症。我记得他之前有说过，他玩风之谷的时候，板走过必留下痕迹嘛，地板一堆宝物啊，他一定要捡干净，他才肯走。连一等小怪掉的宝物都要捡。真的假的？他还真的还蛮坚持。对呀，他把我们的质证材也贴得非常的好，因为他的坚持。那个男人。那个男人，等一下给各位一个惊喜。
OK， 现在质证贴完了，这车体质证这部分都已经完成了。那可以稍微看一下这里都有贴到，里面很完整，洞洞坑坑的都帮它补起来。我就是车体质证的细节怪。等一下进入吸音棉环节。Let's go！ 好，我们现在吸音棉已经贴完了，可以稍微看一下，贴得很满，一样细节都不放过。贴这么满，我们等一下进实测就知道到底有没有效。别看我这样，我可是把舒适 S8 拆装过100遍的人。下一个画面见，拜拜。OK， 我们的后车厢还有两侧的质证完成了，看看这个复位。怎么来的就怎么回去。那经过我们这个后车厢啊，还有4轮轮拱。后车厢的部分，因为它是先备车，所以它会有后车厢的这个车室共鸣声，然后还有4轮的轮拱的轮噪声会上来。经过我们的改良之后，经过我们的净化工程，待会就直接进入实测，看看效果有多好。OK， 实测结束了，看完是不是很心动？我们从不夸大产品的介绍，我们只能实实在在做给你看。有效是基本的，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持续锁定进化论的 channel， 我不是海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